萨拉的亲戚来拜访，欧文去探望达利，还没有返回。跟随镜头，我们再次走进欧文一家的生活。上午的时候，戴安娜睡着了，萨拉把她放到了小床上。昨天，欧文去了伊斯法罕探望达利，临走的时候给萨拉留了一些钱。伊斯法罕离这个偏远的小村子有些远。奶奶昨天探病回来的时候，已经是夜里11点了。萨拉把家里的地面清理了一遍。昨天在医院的视频中，我们看到欧文把车钥匙给了赛义德，虽然不知道赛义德有没有接受，但欧文昨晚没有返回，估计今天就会回来了。萨拉接了一些清水，准备烧一些热水冲泡红茶。欧文不在，家里的建造工作也没有继续，而戴安娜最近又感冒了，所以萨拉还是以照顾孩子为主。家里就有煤气灶，所以烧水也比较方便。萨拉先喝了一杯红茶，家里现在只有他和女儿，生活还在继续。萨拉比较独立，一个人也可以把孩子和家里都打理得很好。过了一会，一对父子来到欧文家，他推开门和萨拉打招呼，萨拉请他们进来。他们有些亲戚关系，萨拉赶忙重新冲泡了红茶，来者是客，当地人都会准备一杯香浓的红茶。萨拉把红茶端给客人，父子俩看起来是路过这里，手里还拿着一个画像，可能是来这边找人的。他们问萨拉，欧文怎么不在家？萨拉说他的兄弟生病了，去城市探望了。过了一会，戴安娜睡醒了，他们坐在这里喝茶聊天。萨拉还说起了戴安娜生病的事情，来人应该是萨拉娘家那边的亲戚。萨拉给客人又准备了水果，看到快中午了，他赶忙起身去准备午餐。亲戚不在附近居住，他们来到萨拉家，正好赶上中午饭的时候，所以萨拉想着让他们吃过饭再走。现在萨拉家也买了冰箱，一些肉类也可以长时间存放。中午饭的菜肴是烤鸡。帅气的小伙子叫穆罕默德，他在陪着戴安娜玩耍。欧文给女儿也买了一个会走路的小兔子，戴安娜很喜欢。萨拉在户外先把木炭点燃，用木炭烧烤更快一些。戴安娜坐在了学步车里，刚睡醒的小美女，头发也有些乱糟糟的，虽然和眼前的人并不是很熟悉，但戴安娜也不认生，和穆罕默德玩得很好。穆罕默德推着戴安娜在房间里转来转去，有人陪着玩游戏，让戴安娜觉得很愉快。过了一会，他又把戴安娜抱了起来。大叔可能觉得有些冷，去到旁边的暖炉旁烤火。萨拉端着处理好的肉，去到外面进行烧烤。天气晴朗，白天有温暖的阳光照射，气温开始升高。萨拉平时为人处事很大方，虽然年龄小，但很懂人情世故。他觉得一只鸡有些少了，又加了3大串烤肉。天气晴朗，万里无云的一天，山中的一切都变得格外清晰。随着炭火的炙烤，鸡肉的表面变得微微焦香，但内里依然保持着鲜嫩多汁的口感，散发出阵阵诱人的香气。萨拉往鸡肉表面撒了一些黄油，随着黄油的融化，烤鸡肉表面的金黄色变得更加丰富，散发出浓郁的奶香味。
水肉水肉。穆罕默德是个超级有爱的小伙子，戴安娜在他的怀抱里一直很安静。经过炭火的持续炙烤，每一块鸡肉都被均匀地烤熟。萨拉开始把鸡肉都盛放到盘子里，方便等下食用。搭配烤肉的还有一些小菜，腌制的大蒜是一道绝佳的搭配烤肉的小菜。它的蒜香味和烤肉的香气相互融合，带来独特的风味体验。香喷喷的焖米饭出锅了，散发着诱人的米香。萨拉将米盛入盘子里，这一道简单的米饭与烤肉和腌制的大蒜相得益彰，会让人食欲大增。穆罕默德帮萨拉展开桌布。萨拉把所有的食物都摆放到桌布上。自从客人来到后，萨拉一直忙忙碌碌，终于一顿美味的午餐做好了。萨拉又取来小盘，穆罕默德开始把米饭都分到小盘里。这会爷爷照顾着戴安娜。中午饭时间也到了，父子俩开始享受美味的午餐。萨拉也加入其中，他还准备了2种饮料，为这顿午餐增添一份清爽。烤鸡肉充满了黄油的香气和鲜美的口感，搭配米饭和大饼应该非常美味。吃过饭后，萨拉开始清洗餐具。过了一会，父子俩准备离开，萨拉把他们送到门口。他们感谢萨拉的招待。过了一会，戴安娜睡着了，萨拉从房间里找出戴安娜的秋千。之前他们在开心果树下生活的时候，萨拉特意去城里给戴安娜买了秋千。来这里生活后一直没有安装，今天萨拉准备把秋千安好。秋千安好后，戴安娜就可以坐在上面欢快地玩耍了。孩子多了一项游乐活动。萨拉又打扫了家里的卫生。等戴安娜醒来后，萨拉先给孩子喝了一些果汁，她还是照顾得很细致的。但是女儿却经常感冒，每个孩子的体质不同，她还把草药包缝在了戴安娜的衣服上。这些都是萨拉期望女儿可以早些康复所做的努力。秋千的摇摆带给戴安娜一种自由和快乐的感觉，她享受着这个新的游乐活动。有妈妈陪伴的孩子是幸福的。萨拉把所有的爱都给了女儿。戴安娜小公主已经越来越可爱了。随着戴安娜的成长，她的笑容也越来越多。萨拉也很会哄孩子，她是一个好妈妈、好妻子。欧文虽然不在家，但他对萨拉很放心。无论是家务琐事还是照顾女儿的细节，萨拉都能胜任得很好。这些平凡的瞬间，就是生活中最珍贵的回忆。在这里，提前祝朋友们新年快乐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